大家好，今天要开箱的就是最像纸屏幕的华为 MatePad 11寸 Paper Matte Edition 版。这部平板非常适合经常绘画、常常读写、记录笔记、对护眼有要求的用户。接下来就一起看下去吧。这是华为 MatePad 11带来两大核心亮点，一是 Malaysia 首款质感柔管屏平板，实现舒适观感体验；二是搭载全新 Harmony OS 3.1 智慧系统，生态交互体验持续升级，满足用户全场景使用需求。首先，平板拿上手的感觉舒适，后盖采用了超薄透明材质，全新的星光纱工艺带来星光闪耀的视觉效果。整体重量才 480g， 厚 7.2mm。华为 MatePad 11搭载了一块 120Hz 的 2.5K 质感柔管屏，具有防旋光和防反射功能，能够减少环境中97%的干扰光，还获得了德国莱茵 TUV 无反射认证和 SGS 低视觉疲劳金标认证，有效减少大脑以及眼部的疲劳指数，提供更好的观看体验。同时，这块屏幕配合华为 M Pencil， 仅有 2ms 的超低时延，带来了平板上最好的手写体验，甚至能够体验到如划过纸张的沙沙声。在相机的部分，搭载后置13MP和前置8MP。此外，这款平板搭载 Snapdragon 870处理器，8GB RAM 加128GB ROM， 内置7250mAh 电池，支持25W 快充，并搭载 Harmony OS 3.1， 带来 PC GWPS、华为笔记等等，拥有华为专利 WiFi 天线、四代扬声器以及两个麦克风，音效和信号表现出色。最后，你们觉得这一款华为 MatePad 11 Paper Matte Edition 怎样？欢迎留言哦！我是 Apple， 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